魔法森林的冒险。很久以前，在一个遥远的地方，有一个神奇而神秘的魔法森林。这个森林住着许多奇幻的生物，其中最受人喜爱的是一只叫做夏莉的小女孩。她勇敢、聪明，有着一颗善良的心。夏莉与她的父母生活在这片魔法森林中，每天都充满了冒险和惊喜。然而，有一天，一位邪恶的女巫侵入了魔法森林，她带来了黑暗和混乱。女巫使用魔法封印了森林，让它充满了黑暗和恐惧，并将森林的生物变成了石头。唯一能解开魔法封印的方法是找到魔法狐狸的宝藏，但是宝藏藏得很深，没有人知道它的具体位置。夏莉决定挺身而出，她相信自己的勇气和智慧能够解救魔法森林。于是，她踏上了冒险之旅，沿着森林的小径前进，遇到了一只魔法狐狸，它拥有着解开封印的关键。魔法狐狸告诉夏莉，宝藏被藏在魔法森林深处的一个神秘洞穴中。夏莉和魔法狐狸一起踏上了冒险之旅，走进了魔法森林的深处。一路上，他们遇到了许多挑战和障碍，像是一系列巧妙设计的魔法陷阱。这些陷阱包括彩色的闪光网，能让人迷失方向；踩到隐藏的触发器会触发喷出火焰的地板，还有一个由魔法结晶组成的迷宫。每个结晶都有着不同的颜色和能力，只有选对颜色才能通过。紧接着，他们又遇上了一只巨大的蜘蛛，它守护着通往下一个地方的入口。夏莉展现了勇气和智慧，与魔法狐狸一起寻找了解决这个挑战的方法。最终，他们成功地躲过了蜘蛛的攻击，继续了他们的冒险。最后，当他们接近宝藏所在的地方时，他们发现了一座神秘的迷宫。迷宫的入口被一个魔法图案所保护，只有通过解开图案才能进入。夏莉和魔法狐狸联手解开了图案，进入了迷宫。迷宫内部充满了神秘和幻想，四周散发着微弱的光芒。他们必须面对的不仅仅是路径的复杂，还有着迷宫内部的魔法障碍和幻象，时不时让他们迷失方向。但夏莉和魔法狐狸互相鼓励，共同克服了这些困难。最终，夏莉和魔法狐狸到达了神秘洞穴，找到了宝藏。这个宝藏并不是金银财宝，而是一个魔法水晶球，只有拥有纯洁善良心灵的人才能启动它。夏莉伸出手，触摸了水晶球，释放出了一道耀眼的光芒。这道光芒击中了女巫的黑暗魔法，带来了一种神奇的力量，迅速将黑暗魔法的力量净化，让那些受困的生物重新恢复了生气。女巫的黑暗魔法被这股光芒所抵消，无法再继续对魔法森林造成威胁。魔法森林重新充满了活力，所有的生物都从石头中恢复了生气，魔法森林恢复了和平。女巫的黑暗魔法被打败，魔法森林回到了和平与美好之中。夏莉成为了英雄，而魔法狐狸则成为了她最好的朋友。第二篇，飞龙岛的奇幻之旅。在遥远的大海之上，有一座隐藏在云雾之中的神秘岛屿，这座岛被称为飞龙岛。在这个神奇的岛上，生活着一只名叫尤尼克斯的飞龙，它有着金色的鳞片和闪亮的翅膀。艾登是一位好奇心旺盛的小男孩，他住在靠近海边的小镇。他经常听到有关飞龙岛的神奇传说，岛上拥有许多神秘和奇幻的事物。对于这些故事，他充满了好奇和渴望，梦想着能够亲身体验飞龙岛的奇幻之旅。一天，艾登决定启程探索飞龙岛。
他准备了一艘小船，带着一些食物和水，展开了冒险旅程。当他靠近岛屿时，他充满了兴奋和期待，也被眼前的景色所震撼，色彩缤纷的花朵、巨大的瀑布和奇幻的树木。他发现岛上隐藏着许多神秘的宝藏和魔法之物。艾登开始了他在岛上的探险，探索岛屿的过程中遇到了许多挑战和障碍。他必须跨越狭窄的桥梁，通过湍急的河流，还要与魔法生物进行沟通，友好的互动。他坚定的意志和勇气让他克服了每一个困难。当他接近飞龙的巢穴时，他听到了低沉的响声。来自巢穴深处，一只金色的飞龙慢慢飞出，那就是传说中的尤尼克斯。尤尼克斯有着华丽的翅膀和金色的鳞片，它温柔地看着艾登，仿佛能够理解他的好奇心。飞龙有着温柔的眼神，他对艾登展开了友好的问候。飞龙向艾登展示了飞龙岛上最美丽的地方，让他目睹了许多神奇的景观，有色彩斑斓的水晶洞穴、神秘的魔法树、绿意盎然的森林。他们互相交流，分享着对世界的看法和感受。尤尼克斯也与艾登分享了许多智慧和知识，关于自然、魔法和友谊的真谛。在这段旅程中，艾登学会了珍惜大自然，尊重每一个生物，并理解了友谊的真正价值。当艾登准备离开飞龙岛时，尤尼克斯赠送了他一颗闪亮的魔法宝石，代表着友谊和冒险的纪念。艾登满怀感激和快乐地回到了家乡，他将这段奇幻的冒险故事分享给了所有的朋友们。第3篇，晨曦花园的奇幻冒险。在一个遥远的村庄里，住着一位名叫艾莉亚的小女孩。艾莉亚是一个充满好奇心和勇敢的孩子，她居住在一所小屋中。她的家后面有一块神奇的空地，这个空地是一片晨曦花园。晨曦花园是一处充满魔法和生命力的地方，生长着各种光芒四射的花朵。这里的花朵在清晨时散发出光辉，赋予了周围的一切生机和活力。艾莉亚总是在这片花园里度过她的时光，她和花朵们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有一天，一场邪恶的黑暗风暴袭击了村庄，使得晨曦花园陷入了黑暗和混乱。花朵们的色彩变得暗淡无光，生命力渐渐消失。艾莉亚深感焦虑和担心，她决定要拯救她最喜爱的花园。于是，她整装出发，踏上了冒险之旅，带着一点食物和一本神秘的魔法书，准备启程解救晨曦花园，寻找能够拯救花园的方法。穿过浓密的森林，跨越湍急的溪流，经历着一连串的挑战和冒险。在这趟旅途中，他在旅途中遇见了不同的魔法生物，如聪明的矮妖精、友善的林精灵。他们分享了对晨曦花园的记忆和魔法知识。这些魔法生物成为了艾莉亚的朋友和导师，帮助她理解魔法世界的奥秘。在她的冒险旅途中，艾莉亚进入了一座神秘的魔法山。在山的深处，她遇见了花园的守护者，一位智慧老者。他告诉艾莉亚，只有寻找到失落的神奇花瓣，才能拯救晨曦花园。为了找到这些花瓣，他必须穿越一片危险的魔法迷宫。经过一连串的考验和挑战，艾莉亚终于找到了失落的神奇花瓣。这些花瓣是晨曦花园的生命之源。她带着花瓣回到花园，小心翼翼地种植在一朵特别的花中。当神奇花瓣融入到花朵中时，一股神秘的力量充满了整个花园。渐渐的，黑暗的影子被魔法花园的光芒所驱散，花朵们重新焕发生机，色彩缤纷，
光辉灿烂。艾莉亚成功地拯救了晨曦花园，她成为了村庄的英雄。她学会了勇敢和毅力的重要性，也理解了友谊和爱的力量。从此以后，她和花园中的魔法生物们共同守护着这片奇妙的花园。故事结束，感谢聆听。